奥迪 A6 车型中控异响如何处理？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咱们有很多奥迪 A6 车主啊，都知道咱们这车过一些颠簸路段，或者是左右摇晃的路段的时候，中控啊会有嘎吱嘎吱的异响声。 那么这个异响来源是哪儿呢？今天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异响来源中控出风口失调，拿手按它的话会有嘎吱嘎吱的响声，这个啊就是原厂失调，跟咱们仪表台会有一些摩擦的声音。处理方法也非常的简单，替换一条出风口的失调。我手上拿的这条啊，就是咱们这个车所需要替换的出风口失调，带一个仪表台氛围灯，装上以后既能解决异响，又能增加车内的一个氛围感。大家一起来试一下整体的一个安装效果。 替换过后啊，就能完美的解决咱们车内中控的一个异响。怎么样？你会了吗？一点声都没有。操！